目解决了，你这个症状就会得到改善。支气管不好的、气管炎的啊，哮喘、气喘的啊，都可以调这儿啊。这是一个。还有呢，我们也可以调理一下我们的肺经，宣肺理肺，把我们的浊痰清消下去啊，代谢一下。咳的症状啊，有痰的症状就会得到改变。再加一个穴位叫丰隆穴，祛湿化痰的要穴啊，就可以了啊。来，转过来。中府肺经上的穴位，平时你有慢性咽炎的人，我们也要调这儿，宣肺理肺啊，这个位置啊，锁骨下方那拍呢，不能的，拍两下就出来了。每个系统的问题一定会有表面的现象表现出来，这就是中医当中所讲的叫脏象。脏腑在外在经络上的显象就叫脏象，所以你看它在肺经上显现的很明显，是不是？肺经就管肺子的呀，对，呼吸系统的问题，所以呼吸系统有问题，你看这儿显现的就很明显嘛，对吧？所以我们疏通开了哈，这里面全是淤青淤紫，说明我们的肺子上的浊湿和浊痰，痰湿痰饮比较重，对吧？有的人表现咳，有的人表现喘，有的人表现身体寒凉，都容易出现这种。有的人总感觉这两天感冒了，有点气虚呢，有点不得劲儿呢，这种感觉就出来了啊。所以我们调完这儿就可以了。像他回去以后可以再加一个穴位啊，叫肺腧穴。肺腧啊，肺腧就给肺子输送气血和热量濡养的穴位，开关在胸椎的第3节，对吧？盘开1.5啊，这个位置啊，就在肩胛骨边缘上啊，肩胛骨边缘上，扣一下。好，所以有这种症状的人，你看肺腧穴这个位置，你左右一拨啊，他这就有啊，他这就有啊，你感没感觉到啊？咯噔咯噔啊，就是以前得过肺炎的人。以前得过肺炎、支气管不好的人，一拨这儿就非常明显有一个结节啊，这，这就是啊，咯噔咯噔啊，特别明显。所以这就是经验。我的老师20几年、50几年的经验告诉我就是这样的，我也验证了很多我们的案例也是这样的，对吧？所以要把这个结节还要推散，用手法才能推啊。好了，我先告诉你，回去先拍一拍就行啊。好了。可以了，这个